那在我们今天的声明里面呢、啊，是讲到说七十几位律师被逮捕啊。那我早上看到最新的讯息啊，以及南华早报已经是100多位以上的律师被逮捕，非常的可怕哈、啊。他听说下一波他还要大肆逮捕中国的一些 NGO、啊。王宇律师，他是在7月9号第一批被逮捕的律师，他在6月中旬。公开的声援法轮功学员在中国控告江泽民的案件，他7月2号为了代表法轮功学员辩护，在河北省的三河市被法警丢到大街上去。中国共产党控制律师的方法其实就是4种手段，一个就是逮捕，因为我们知道在中国逮捕是非常容易的，根本没有正当法律程序，根本不需要经过法院，一个是逮捕，第二个呢是基于政治理由撤照，第三个就是律师的年检制，就是那个年度检核，你年检没有通过，什么理由都可能不通过，年检没有通过，你明年就不是律师，就不可能继续维权。那第四个是在中国呢，律师事务所是有党组织的，这种情况不只是违反所谓联合国有关的律师职业的基本作用原则、啊、也违反了中国自己的律师法第36条要保障律师执行业务的权利，以及37条对他们的执行业务的人身的保障的规定、啊、我们是我另外一个律师说呢，那如果两国以后真的统一呢，他绝对不可能再做律师，他去卖盐酥鸡、啊、大概盐酥鸡应该不会被抓了、啊、那么所以让我们感觉到除了一种无力感之外，又觉得有一种唇亡齿寒的感觉。郭台铭董事长曾经说过，民主不能当饭吃，但是现在中国政府的行为非常清楚地向台湾社会的展现，虽然民主不能当饭吃，但是如果没有民主法治，就算你只是正当的执行业务，你很可能随时连在家里想要安心的吃一顿饭都不可得。谢谢大家。